那这个是他在种子培训的时候，就是徐淑英老师他的演讲当中，他有提到，就是在他们编写这一套的教材当中，他们希望拥有的一个就是设计理念跟教材特色是这样：穿越古今互文诠释，古典与现代的对话，与生命经验连结，引发兴趣，多元视角，思辨能力，媒体资源，文学阅读。所以大致在每一个就是章节当中，我们都可以看到，就是教授们或是老师们，他们把这些就是教学的东西都容纳进就是这样的一个教材当中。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蛮现代的一个版本，然后也是突破式的一个版本。它也跟我们从我们自己是学生时代到现在我们开始教书所接触到的版本是不太一样的版本。那目前他们的操作方式，我想校长可能到时候会再讲解得更清楚一些。总之他们是把它当作是一个公共财挂在就是资源中心的网站上头。那么现在就是学生用书都已经出来了，那教用书的部分好像还没有做最后的决定。对啊，然后但是都是可以我们上网直接就可以下载，然后也可以使用的一个内容。那因为我是针对就是第5个单元所做的一个教学设计，那所以就是接下来我就开始谈谈我有关就是轮梦课的，就是有关设计的这一个部分，好，然后我为什么这样设计，所以细说从头。这个春联哦，其实是就是在今年的年初，然后我们就看到它就挂在电脑教室，就是它贴在电脑教室的门口。所有的国文老师经过了以后，然后我们就开始说，哎，这是哪门子的招财进宝？然后我们就觉得很有趣，然后大家就认真讨论一番。大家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字吗？然后大家知道它是什么含义吗？我后来上网去查了查，我发现真是不得了，它的学问还很大嘞，它有10种说法。孔孟好学，孔孟好学，孔孟好学，好孔孟学。所以就是，哎，我要这样说，刚刚有好多老师举手，我们应该在这样子的一个就是那个评论当中，我们觉得心有戚戚焉。其中我觉得我最认同的是第7跟第8，学好孔孟，我觉得这是我们的教学目标。好学孔孟，引起学生的兴趣。所以，轮梦课于我，其实我好喜欢上轮梦课。然后每一次到轮梦课的时候，我们学校的操作模式呢，是让学生真的就是有落实选修。所以我们教到的学生都不是我们自己的学生，他们是并班以后，然后我的国文班的学生，他可能会跑到其他的轮梦老师的课堂当中去上轮梦课。所以每个礼拜的轮梦课，我们都一定要扎扎实实的上轮梦，我们不可能偷一点时间来上国文。然后因为就是自己的学生，就是学生开始流动以后，他们会说啊，我们轮梦老师教的怎么样怎么样，他们会在那个就是周记里面说我们轮梦老师说什么什么，然后找人呢就有一种竞争的心态，想说苏郎不比苏丁，哎，那我轮梦课我一定要教的更好啊，所以就很认真的备课。所以在在我们学校里头，就是轮梦课是老师们也都会很认真上的一个课程。那每次上轮梦课的时候，我觉得都是充满了这种热情，然后快快乐乐的去上课，又快快乐乐的下课。一天有时候6节课、7节课这样子排下来，都觉得还是精神奕奕。那这个是就是很喜欢上轮梦的一个情况啦。那接下来我就要细说从头啦。在编写这一个教案的时候，我开始去厘清我的核心的目标是什么。那我这样子想，我的核心目标其实是要传递中国的文化。我的在所有轮梦课的章节的背后，我的核心目标其实应该是要传递中国文化。那问题就来咯，文化有什么重要的？中国文化有什么重要的？为什么孔子可以代表中国文化？那所以接下来要跟大家有这样子的分享。是这样子的，我会在
的时候跟学生讲哲学的重要性，为什么我们人需要哲学？在现在这个年代来看的话，哲学家是一群吃不饱饿不死的家伙。哲学家他们所研究的东西好像不是那么的重要，起码它不会帮助我们赚钱。可是哲学真的不重要吗？我跟他们讲，依据中文大字典，所以哲学的定义是什么呢？是探研人的意义、价值及修养等问题的一种学问。当然，学生他们看不懂，但是他们会觉得很有学问。就是我就跟他们讲说，所以哲学分成人生哲学、形上哲学跟知识论。那人生哲学探讨是人生问题，形上学探讨宇宙的问题，知识论探讨是知识的一个定义。那学生来自说啊，什么哲学是什么？哦，之后会讲白话。我说，白话来说，哲学就是告诉你人生的意义是什么，你的终极的价值在什么地方，你为了什么而活。它不像宗教一样告诉我们人生从何处来，死往哪里去。哲学告诉我们的是现世，他关心的是现世。于是学生他们一直在寻找的人生意义，似乎可以在这里头找到了一种就是可以找到解答，所以他们开始会觉得有一点兴趣。那在《论梦》里头，我们去谈的是人生哲学的这个部分。人生哲学是一种价值观。好，那所以我要这样讲，就是为什么要有哲学？其实很简单，因为我们都必须要知道我们每天活着意义在什么地方。所以任何人都必须要去思考有关人生的意义的问题，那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哲学的关系。然后再来，好，我们需要哲学了，那我们需要中华文化吗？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探讨什么是中华文化了。就外国人的眼光来看，中华文化或许是舞龙舞狮，可能是李小龙，可能是 Chinese food， 就是拿着筷子吃东西，他们觉得哇，我真的是充满着那种就是中国的精神了。好，但是在我的心目当中，我觉得佛教的一个思考，或者是道家的一个思考，都可以让它更就是兼容并蓄，更广博、更多元的这样子一个汇聚。那但是我们需要有一个基石，所有中国人共同的语言，我想除了金庸之外，我们还有孔子。杜维明教授他在演讲的时候，他提出的一个概念，我觉得非常好，叫文化中国。他是这样子提，亮亮的在，他这样子提。中国文化的认同与儒家是息息相关的。儒家虽然不是传统文化的全部，甚至从来没有一枝独秀过。即使是在独尊儒术的汉代，儒学经由斗仲舒，对不起打错字，儒学经由斗仲舒的提倡，然后到了公孙弘的时候被定为国策，但是它并不是一个完全信靠儒家的一个君主，它跟道教或者是方术的联系也相当的密切。所以我们这样子说。的确，儒家只是我们众多的文化的其中一个部分。从汉末到唐代，中国的思想，并不是所有杰出的人都来自于儒家，有很多人是佛跟道。那儒家的思想在整个在历史的进程当中，它是起起伏伏，它并不是说永远都是一枝独秀的。所以我们要这样讲，就是如果以文化传递为核心，其实在谈《论梦》这个部分，它其实中国文化的一部分。好，那我在上课的时候，我事实上是跟学生讲，还有很多多元的学习，其实挺重要的。但是我们把它当作是一种哲学课的一个基础，或是一个文化课的一个基础。那我们在上一场在南部的时候，就是其中有一位老师，他有提出来，他说我们台湾是一个多元族群的一个社会。那我们一直在谈中国人的文化，那原住民的文化呢？我们这些闽南或者是客家人的文化呢，我们都不去谈吗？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思考点，所以我回去思考这个问题，我是这样子想。当然，
儒学现在从这个部分，从一个广泛的定义来看，儒学它其实不只是属于中国人了。儒学不只是属于中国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就儒学自从它传播到就是世界各地之后，其实它在许多地方都落地生根，尤其是在整个东亚的文化圈里头，然后它也形成了一种东亚的一个就是共同的一个文化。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到日本有孔庙，我们可以看到韩国的首尔，他们也有祭童大典。我们看到越南也有孔庙，而且是在就是北越，它有孔庙。那他们孔庙里头，就是也有很多的表演，很多的表演。好，那这么一说，其实谁的中华文化呢？在台湾我们很容易落入一种族群的意识，去思考这是大陆的还是我们的。可是让我这样子说。如果它是好的，我们不是都也应该要读它吗？就好像我们都可以一起读金庸，就好像我们也必须要去读柏拉图、亚里士多德。我的意思是，就是其实它虽然叫做中国文化基本教材，然后但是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有一个更超越的眼光，然后不是只看到族群的一个问题，然后可以在这个时候有一个更宏观的眼光，去看到整个东亚的文明圈，他们其实都非常的就是看重儒家的思想，而身为就是中国人我们啊，或者是台湾人的我们，我觉得我们都可以更去正视这样子的一个价值。我有在说简单，然后接下来就是来谈谈为什么叫孔子嘞。我每次跟同学讲啊孔子，他们就知道孔子是语音老师的偶像，然后他们不太能够认同他，他说什么把老婆休掉，什么就是这人太龟毛了，就是他们不太喜欢孔子。然后所以我也有一个必要是要说服他们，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学孔子，还有如何学会像孔子。好，那有关这个议题，我的想法是这样。儒家的文化不应该只是学院的文化或课堂内的文化，其实透过伦孟课的努力，我们一直要把它内化，并且下落成为一种常民文化。我很喜欢龙应台的一篇文章，它是文化是什么？他在说他担任文化局长的，就是有一天，然后就有一个议员问他的一个问题，局长，你说文化是什么？然后这个时候他就说了，他说文化。他是随便一个人迎面走来，他的举手投足，他的一颦一笑，他的整体气质。他走过一棵树，树枝低垂，他是把它随手折断，还是弯身而过？一只满是血的流浪狗走近他是怜悯的避开，还是一脚踢过去？电梯门打开，他是谦抑的让人，还是霸道的把人挤开？一个盲人和他并肩在一个路口，绿灯亮了。那这个时候，他会搀盲人一把，他会与人擦肩而过。独处的时候，他如何与自己自处？所有的教养、原则、规范，在没有人看见的地方，他怎么样？他继续说，文化其实是体现在我们一个人怎么对待他人、对待自己、对待环境。在一个文化厚实深沉的社会里面，人懂得尊重自己。他就可以不苟且，因为不苟且，所以有体会。人懂得尊重别人，他不霸道，因为不霸道，所以有道德。人懂得尊重自然，他不掠夺，因为不掠夺，所以可以有永续的智能。品味、道德、智能是文化积累的总和。他最后做了这样子一个结论：日子怎么过，就是文化。所以伦孟课上得好的指标，我觉得不在于我的学生能不能够在大考当中区的那一两题能拿到分数。我觉得伦孟课上得好不好的指标，应当是学生有没有把孔子他的许多的观念内化。我觉得这是重要的。